交学费的时间好像剩下1个礼拜不到，礼拜6哦。好 ，OK， 就这样。那我就直接进入今天的课程的开头。我想请问一下，上周有来上课的，可不可以举个手 ？OK， 会不会觉得课程很无聊？还好，因为其实我是教理论的，我现在这前4周的课程是教理论课，然后上周的理论课其实比这周更多，我已经把时间删的减半很多了，所以其实理论课是我自己在上，我觉得蛮无聊的，因为我那时候会觉得 always 说，那就做游戏啊，就赶快带我做游戏啊，为什么要教这些理论呢？没有啦，这是有点算是入门的东西，对。所以说，你们3位是游戏设计系的嘛？对啊，你们学校会不会教这理论？什么？我也是乱教一通啊，没有啦。对，你们学校应该有教这种类似像这样子的理论课嘛，对不对？1年级带过啊，对啊，我是4堂课带过，对所以说，像游戏系的，如果你们学校老师有教，应该会教的比我更深入一点。所以，没有，这学校规定就是一定要有一定比例的课程，所以我还是会就是用我的方式把课堂讲完。然后，我期间我会跟你们聊天，就是最后面那位同学你叫什么名字？这位对。沈律，我听过你我是你的好友我们在哪里认识的？就你上学期贴那个什么贴这个游戏方的时候，我看到你的资讯，我就这样。OK， 为什么上学期没有来？因为上学期我只是加你好友而已。OK， 为什么上学期你不来，这学期你要来？上学期不来的原因是因为上学期就是比较忙。对。OK， 这学期比较闲，所以你现在大几？大4 OK， 好，非常好，非常好。没有，因为大4真的是我们很受欢迎的一个年级，因为时间很多。好，我们现在需要新鲜的战力。好，回到课程的部分，就是我4堂课教完之后，我会就是把你们全部丢到实作组里面，然后我们来做下一款游戏。然后我也希望说你们在实作组之后，能够发挥出你们自己的一些创意，然后去在这个工作坊或者说在下一款游戏当中，能够发挥你的影响力。因为其实你在社团的一个发言，或是你的一个付出的时间越多，那其实你这款游戏就会越会有你自己风格的影子。好，那我们这边就直接来讲到游戏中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战斗的部分。就是说，今天我们在设计游戏这堂课，主要就在讲游戏中的一些战斗的一些规则或理论。就是说，今天如果游戏当中，因为现在大概将近一半吧，我不敢说是不是一半，可是应该是很多游戏都会有战斗的功能，所以玩家会必须去控制角色或单位进入战场。那战斗就比如说像是角色扮演游戏 RPG、即时战略游戏 RTS 或和战争游戏 War Game 的一个核心玩法。那我们下一款游戏就是那个5年500亿，那一款游戏也是以战斗，就是它是以一个冲突为核心玩法的一款游戏，不像果林没有战斗，果林就是种菜，然后种水果，然后收成这样子。所以今天我们要讲到的就是所谓的战斗系统的部分。身为游戏师的你，必须决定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我战斗要如何进行，那有什么因素会影响到战斗的各个层面？好，我们就现在讲下一个重点。那游戏师如何去规划战斗？首先，设计师必须要把战斗的过程的细节全部都刻画出来。我想问一下在座各位，有写过游戏企划的人举个手好不好？写过的，沈律你举一半吗？你们3位都没有写过游戏企划，学校老师没有叫你们写。什么？有为什么不举手？好 ，OK， 没有关系。等一下我们应该会讲到所谓的战斗流程图。那个选择的方式在游戏中必须一致并且有趣，让玩家玩上数个小时也不会腻。OK， 就是之后我们就会我们有其中的企划书竞赛，所以说如果你们的游戏企划里面有包含到你们想要做的游戏是跟战斗有关的，那你们这堂课可以听仔细一点。OK，
第三个，程式在设计的过程当中，设计师必须想出演算法或方程式，在战斗时的状况会如何进行。通常战斗会有各个不同形式需要讨论，例如奇幻角色扮演游戏当中，武器攻击和魔法攻击有何不同？这些演算法必须透过子原型和互动原型，确保程式码编写之后可以正常运作。战斗系统的计算很难吗？跟你讲不太会，因为你们大学应该大一就学微积分嘛，对不对？那我跟你讲，我们目前的战斗玩法绝对不会用到微积分那么难，顶多是高中的加减乘除到几率的计算而已。我们也不会叫你们计算什么2元一次方程、1元2次方程式啊、开平方根那种，不会。战斗系统的计算就用加减乘除就可以解决了。所以很多需要计算的游戏背后的数学都不会太困难。OK， 好，那我们就从最简单的一个战斗的一个规则开始讲起，就是大家都会的剪刀石头布。在游戏中所创造互相平衡的武器或单位，可以参照儿童日常游戏剪刀石头布。那剪刀石头布的原理就是很简单，就是所谓的属性互克。就好比刚刚我有跟同学聊过，有一款游戏叫《龙族拼图》，里面就有所谓的属性互动剪刀石头布的属性互克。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是水克火属性，火属性克风属性，风属性克水属性，然后就用3种颜色来代表。那在有些游戏当中，他们也不会用属性，他们可能是用刀、剑、枪，然后可能刀克剑，剑克枪，枪克刀这样子。那游戏规则这我大家就不用讲，就是重点是为什么他们会要所谓的一个互克的属性，就是说你今天你不管你是剪刀的一方，你是石头的一方，你在布的一方，在战场上没有人会是一个永远的赢家。所以没有哪一个选择明显优于其他的，每一个选择是彼此平衡的。好，那战斗类型又可以分为所谓的即时制跟回合制。OK， 我想请问一下，有谁可以帮我举一个即时制的战斗吗？随便。看到了会看，就塞尼亚，没错。还有还有没有可以举即时制的战斗？举一个游戏名称。白毛好，白毛帅，还有吗？神律有吗？即时制的战斗。如果说电脑游戏的话，都可以。就是世纪帝国或星海那些东西。对，世纪帝国、星海争霸就是所谓的即时制最有名的2个代表游戏。世纪帝国、星海争霸就是所谓的即时制的战斗或战略游戏。那回合制有谁可以举例吗？黑猫不算回合制吗？来。FF 非常好 ，FF 也有回合制的，你是 FF 几代？好了，你跟我讲我也不知道，因为没有玩。好，还有吗？像大富翁或者是像全面战争都是回合制。没有错，大富翁算，全面战争是即时加回合吧？对，没有错，这个都算。还有吗？回合制的还有什么？哪些例子 ？OK， 像刚刚沈律举到的就是。大富翁算是很标准的回合制的战斗，就是每个玩家都有1回合，然后大部分的动作电玩会使用即时制，就像刚刚讲到《世纪帝国》嘛、星海嘛，或者是说像是 RO 啊、天堂啊这种大动作电玩，他们就是玩家会双方同时移动单位，同时攻击。那在这类的游戏当中，动作就比较频繁，玩家不知道对方何时会发出攻击，所以一直要持续防守。那即时制的战斗的游戏类型，就是说，比如说举个例子，像是第3人称的射击游戏啊，像 CS 啊、GTA 啊、街机啊、地下城类的探索冒险游戏都属于这一类。玩家不一定有时间规划长期的策略，因为游戏中会有持续的压力。像什么游戏会有持续的压力呢？打个比方来说，最近有一个比赛非常有名，就是那个 IEN， 知道 IEN 的举个手可以吗？一位，好，那个就是英雄联盟。对，英雄联盟在它是由那个 Intel 在公司举办的一个英雄联盟的比赛，然后最近的一次的总决赛是在波兰举行。OK， 大家知道英雄联盟的可不可以举个手？你知道英雄联盟这款游戏的应该没有人不知道。好，所以知道 IEN 的再举一次手，只有1位。好 ，OK， 那找不到知己啊。OK， 就是 IEN 就是英雄联盟，它是一款很标准的即时制的战斗。那为什么这个游戏当中它说游戏会有持续的压力？就是说，因为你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对方5人也在移动，我跟我的队友在移动，对方跟对方的队友也在移动，所以你不知道此时此刻对方在哪里。
像我们在看比赛，就是我们这些旁观者，我们在看比赛最刺激的一件事情就是，敌方或其中一方的队伍在打游戏里面的资源，比如说像是巴龙或者是小龙的时候，然后另外一方的队友另外一方的队伍到底有没有发现？有发现到底如何及时去支援？那一段时间是最刺激的时候，就是说。在那个时间带里面，你没有办法去规划长期的策略，所以游戏中会有一些持续的压力。那通常玩家只会控制一只角色或单位，在战场中寻找敌人、道具或目标，这是即时战斗的游戏类型。回合制战斗的特色，复杂的以资料为基础的单位游戏当中，玩家通常需要控制多个角色或单位，一般会使用回合制的战斗系统。那回合制的战斗方式有2种，第一种就是说，在敌方有动作之前，一方先移动所有的单位进行攻击；第二种就是玩家一次启动一个单位进行移动和攻击。这个就是说，比如说像刚刚有跟紫薇提到的像是龙族拼图，对，就是就回合制的战斗，它不是即时制的嘛，对不对？那你可以回答我，你觉得龙族拼图它是第一种还是第二种？第一种吧。对。应该是第一种，就是一方先移动所有的单位，就是龙族拼图，就是你要先转租嘛，然后你可能那个 BOSS 或敌人会有 CD 到它时间到了它才会攻击嘛，这就是所谓的回合制战斗的第一种。那像是召唤图版，有谁有玩召唤图版的可以举个手？有玩过龙族拼图或神魔之塔的举个手。OK， 还是有了。好，那你们2位玩过什么？我从刚刚到现在都没有看过你们举手，那你们2位有玩过什么游戏？可不可以稍微讲一下？不然避免我都一直讲到你们没有玩过的游戏。那个梅俊，你先讲。你玩过很少。有长期玩过卡什么？哦，卡巴拉岛是什么游戏？是一个类似像摩尔庄园的那种游戏吗？线上游戏。OK， 好，没关系。这再聊，就是说，在回合制的战斗部分，就是我们通常会有时间去思考，就是给我们的思考时间通常是很长，长到说，我们可以去思考说我们要怎么样控制角色或单位。比如说像刚刚讲到的龙族拼图，你就要去思考，今天我在转租的时候，因为龙族拼图的玩法它也是一种战斗的以战斗为主的核心玩法，那你就要去思考说，我要怎么样，珠子要怎么转？我才可以，就是尽可能达到最大的 combo 数。那通常我记得没有错的话，龙族拼图给玩家的思考时间是无限的，但是你手指头转第一颗珠子开始就只有5秒的转动时间，没错吗？是5秒吗？对，是什么？对啊。OK， 是5秒钟。OK， 那就是所以回合制有分成这2种。那我们跳下一页。那回合制战斗的优缺点就是说，在玩家需要思考动作、规划事物的游戏当中，回合制的战斗可以运作得很好。缺点在不清楚敌方会如何反应之前，就要先强迫确认所有的单位和行动。战争游戏和很多策略模拟都使用回合制的战斗系统。OK， 那个我想请问一下，那个梅俊，你旁边叫什么名字？停赢吗？听赢吗？停赢。OK， 好。那你玩过的桌游里面哪些是回合制的？全部都是。对，应该没有即时制的回合桌游吧 ？OK， 那你会随便讲一款回合制的桌游？七大奇迹。它七大奇迹的玩法是什么？有点难说，一言难尽。简单讲，一句话讲它的玩法。OK， 它是一款竞争型的游戏嘛，对不对？就是会有输有赢的，所以说它某种程度来讲也算是一个战斗机制的游戏嘛，对。所以说因为我也没有玩过那个你说七大奇迹这一块，那像我这边就讲回合制战斗，就是说，我们在它的缺点就是我不清楚敌方会如何反应，所以我就要先强迫所有单位先做一个移动。像我之前有玩过一款战车的游戏，就是你要先把所有的战车都告诉你大家怎么移动之后，接下来按下 Start 键，那个战车才会开始跑。
那有可能你在中间就遇到埋伏或遇到地雷什么的，所以说这是它的缺点。那在战争的游戏很多策略，但是他们都会使用回合制的战斗系统，比如说有些像是经营游戏，比如说像大富翁、地产大亨这些，他们都是使用回合制的战斗系统。OK， 那回合制的战斗系统常见于的游戏和子原型，比如说像较做的 RPG， 传统上使用回合制。那现在的趋势是采用即时制的 RPG。那有一些战争游戏也是，或战术型的 RPG， 一般也是使用回合制的系统。那以子原型测试战斗系统的困难点，主要是难以模拟即时的战斗。回合制的战斗容易用来子原型来模拟，即时制的战斗就会比较困难。OK。那用子原型来测试即时战斗系统，就是说，我想请问在座你们这3位同学，你们学校有教什么叫子原型吗？没有，好，那我也不教了，没有啦。首先稍微讲一下这子原型这个东西，因为子原型我们在这堂课中不会学习到。子原型它是今天我们要设计一款游戏，有一种很简单的做法，就是我把我的游戏全部用纸张，比如说我可能带一叠西卡纸。然后我们就把我们大家要做的游戏玩法，比如说小兵啊，然后怪物啊，然后界面啊，全部用纸张做出来，然后再直接摆在桌上模拟，这叫做子原型。那像有些学校，据我所知，像南台他们会使用子原型，教学生说，我今天要做一款游戏，我要怎么从游戏当中，我在程式还没有写出来之前，我有哪些缺点，哪些 bug， 哪些地方不平衡，我可以用子原型来表示。那玩家很难的移动单位以及进行各类攻击，那我可以使用大量的一个资讯标记，例如纸张或纸板来持续进行游戏中的动作。那互动原型的话，就是比较类似、比较适合测试即时的战斗系统，那仍然不是最完美的原型。虽然移动和战斗初始值可以用互动原型来估计，那除非设计师可以在游戏中即时测试，否则也很难确认最终的数值。好，接下来我们讲到所谓的战斗属性，就是数值的部分。通常战斗属性会有分成下列几种，因为其实都是中文字，你们看过就算了。那我讲过就算了，就是攻击值、防御值、生命值。那攻击值、防御值、生命值就是我们战斗属性的一个最基础的3本嘛。那可能在某些游戏当中，它会加入所谓的暴击率或是闪避率。我想问一下，龙族拼图有闪避率这个东西吗？没有，100%就直接打中。对，那怎样？应该算。有所谓暴击率这个东西吗？攻击力变2倍？有2倍啊，可是算暴击。不算，暴击是几率才算暴击。OK， 那我想请问一下，你们玩 FF， 你说刚刚有回答 FF 的同学吗 ？FF 有所谓的闪避率这个东西吗？应该有啊。有，还有暴击。对，所以就是说他们会有一些战斗属性的数值，就刚刚讲到的攻击、防御、生命值。那我以神奇宝贝，我想请问一下，在座各位有玩过神奇宝贝的举手。好，还有你们2位没有玩过神奇宝贝 ？OK， 皮卡丘打排球有没有玩过？好，有没有玩过神奇宝贝？真的是好了，在我眼里看起来是没有童年的一群。好，没有啦，因为你们一直不举手，所以我要泡你们，不是 ？OK， 就是神奇宝贝里面，我想请问一下，有玩过神奇宝贝的同学，神奇宝贝的数值有哪些？他们的战斗数值有哪些 ？HP、SP、攻什么？你刚刚讲陈律你要讲什么？如果说是它基础值的话，它还有其他的，像是就是补充物理攻击、物理防御，还有特攻和特防。对，刚刚其实陈律讲到我要讲的，神奇宝贝的战斗系统有分成攻击、防御、特攻、特防。血量，对吗？还有什么？敏捷，对，还有敏捷。敏捷这句话谁讲的？好，陈律讲。然后我在想，应该还会有一种数值是隐藏起来没有让人看到的，就是捕获值，捕获的难易程度。因为我自己在玩神奇宝贝玩那么多次，我自己很清楚我知道，就是每一只神奇宝贝抓到的难易程度应该是不一样的，对吧？应该是不一样的。而且这个难易程度好像也不是用等级来决定的，也就是说，以神奇宝贝为例而言，就除了基本的战斗数值以外，他们还加了特攻特防。那可能用在英雄联盟的意思就是物理攻击、物理防御、魔法攻击、魔法防御，就是一般 RPG 也会使用的
物攻物防、魔攻魔防。那在游戏里面是普通普攻普防，然后魔攻特攻特防。那他们还会所谓的敏捷，就是我刚刚讲到闪避率。那可能还会有一个数值是隐藏起来的，就是被捕获的几率，这是所谓的战斗数值的部分。我这边做一个比例。好，那战斗属性的使用方式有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我要怎么样决定成功的攻击数值？就是攻击值减防御值，就是生命值的修改量。那结果若为0或更小，战斗代表防御较比攻击者更强，战斗结束时不会发生任何事情。OK， 提到这里我要停顿一下。有玩过游戏王的人可不可以举个手？哦，终于有举手。好，那我现在问你那个听影，游戏王里面，如果我攻击我的怪兽卡攻击你的怪兽，按你的怪兽防御力比我高，会发生什么事情？谁会减？我的血会减少，是怪兽爆掉还是怎么样？就是怪兽的血如果没了的话，就是再减血。怪兽的血没了会再减我的血。就是不是应该说是，就是你的我的怪兽的减掉你的怪兽的那个多出来的会减掉你的血。那如果防御力比攻击力高呢？那就是减，就减。是这样吗？有玩过游戏王的人，每代不一样的玩法。那你讲的是哪一代的？好啦。真的哦，哦好 ，OK， 因为我看的动画也是像你这样讲，对，没有错。好，就是像游戏王就是所谓也是算是回合制的战斗嘛。那你今天攻击值减防御值就是你的生命值嘛，这很正常。就是说，我今天我一个战斗力1000的，攻击你防御力500的，那我可以把你打爆，顺便扣你500点的生命点数。那如果今天我攻击力只有1000，你的防御力是2000好了，假设是2000好了，那反而是我的怪兽被打爆，我必须要被扣1000点的生命点数。最初好像是这样计算的，那后来的规则怎么改我就不太清楚。好，血不会扣，生命值不会扣，玩家生命值不会扣。OK， 好，所以这就是如果结果为，那这个就是像我们游戏当中讲义里面所讲的。如果结果为0或更小，代表防御值比攻击者更强，战斗结束不会发生任何事情。若结果为1或更大，防御单位会承受损伤。接着进入 Step 2，好，决定防御单位的损坏。这刚刚也是很简单，就是现在生命值减生命值的修改量等于新的生命值，这对大家有玩过游戏的人来讲就是废话嘛，就是我打你多少血，我攻击力超出你多少，我就要扣你多少生命值嘛。那如果单位为现在生命值的0或更小，此单位丧失能力或被消灭。对，就是游戏当中我不知道怎么全是死。OK， 有玩过舰队收场的，可不可以举个手？只有一位啊，你要被排挤了。好 ，OK， 那个你叫什么？紫薇吗？我问个问题，舰队收场，舰娘死了，怎么说？击沉了，会有什么样的表现？会有特别动画，然后你的舰娘就不能再用，等于说是，就是你不能再用那个舰娘。GG 了这样子。对。OK， 因为有些玩法，有些游戏当中，我记得它不会表现所谓的死亡这个概念，它会说我败退或是受伤之类的。对，你们有没有玩过哪些游戏是角色是不会死的？就是生命值低于0以下，你的角色不会从游戏中移除，应该蛮多吧？神奇宝贝，对，没错，对，就是神奇宝贝。好，你叫什么名字？郭玉成，对，没有错，就是神奇宝贝。神奇宝贝里面，神奇宝贝是没有死这个概念的嘛？就是你不管你的生命值被打到0以下还是怎么样，你只要去宝贝中心就可以恢复不用钱的。对，这也是就是说有些关于角色被打败，可以是丧失能力，或者是被消灭或死亡都有可能。OK， 好，接下来就是战斗系统较复杂的，比如说像是龙与地下城，或是什么泛用无界角色扮演系统。那战术型的 RPG 呢，现在电子 RPG 它有所谓的3种形式，就是分成战术型、地下城探险和传统 RPG。
那第一类的战术型 RPG 就像是回合制的迷你战争游戏，玩家在格子战的战场移动一定数量的单位，对敌方的单位进行攻击。那这一类的格式的传统战争游戏会在后续的战争游戏内的战斗提到，我不会提到，因为我没有翻译那个文件。我先讲一下，比如说最简单的战术型的 RPG， 比如说像是陆军棋，大家有玩过吗？陆军棋、海军棋、空军棋，有玩过的可不可以举个手 ？OK， 都有 ，OK， 好，还蛮多人有玩过的。对，那他们就是说我今天我在格子上移动一定数量的单位，那我记得没有错的话，好像他们的那种棋类的会有所谓的相克，就是我的什么陆军克什么军，什么军克什么军的单位嘛？什么 ？OK， 就是我讲的不是象棋啊，我讲的是那种用塑胶做的那种三军棋，对对对。那我这种玩游戏就像回合制的那种迷你型战争一样，就是所谓的战术型的 RPG。那地下城探险的 RPG 就当然首推龙与地下城嘛。那这类的动作游戏通常是即时制，玩家控制角色或在队伍或在多层战场中进行移动，遭遇的关卡内出没敌人，进行短暂的战斗。战斗通常很短暂，玩家只有少数的选项可以选择。玩家的目标是尽可能杀死更多敌人，收集更多宝藏。有名的，比如说像是超有名，第一个暴雪的系列的暗黑破坏神系列，有玩过的可不可以举个手？好 ，OK， 怎么都那几个人玩过？OK， 看得出来就大家的那个投入程度。来，你们3位讲一下暴雪的暗黑破坏神的玩法是怎么样的玩法？即时战略，然后技能数，然后1代到3代都不一样。1代比较注重个人特色，然后技能释放没有上限程度。2代是修改英雄，把技能上限程度做修改，然后多加2只英雄角色下去玩。3代是比较注重比较特殊的是暴击率，还有护甲值这些东西。在每只英雄，他把2代一些角色延伸到3代，不过是因为2D 转成3D， 所以所展现效果有些比较不一样。OK， 回答的非常的好，好，对，这就是暗黑破坏神的系列。那像是雅达利和德国开发商，这我就跳过，因为我这2款游戏我都没有玩。我相信什么？还怎样？倒了哦 ，OK， 这个讲义有点旧了。好，像传统的 RPG 战斗，就是说，这类型的常在桌游版本有较深厚的基础，玩家通常有较多的选项。我想问一下婷婷，你有玩过桌游的 RPG 型的游戏吗？沈律你说。我曾经是 TRPG 部长。真的哦。对，在喜欢社。所以你们2个是同一个社。OK， 好，那你说明你讲一下你玩过哪些游戏是 RPG 传统 RPG 型的桌游？我个人的话，基本上一开始参加是 D&D 系统，就龙与地下城系统。那里面它有3本书，一本是规则，就角色创断和规则书；一本是怪兽的图鉴，然后还有一本则是给地下城主，让他们创造世界和创造故事，以及地下城用品。好玩吗？非常的复杂。非常的复杂。对，而且基本上我还玩过克苏鲁系统，那是另外一套更复杂的系统。OK， 你玩这样一局要花多少时间？看的故事长度，像我自己在社团起初社大的时候，我设置过体验团，也就是常说的1日团。1日团的话，已经帮玩家创造好角色，让他们去尝试玩的话，光是跑故事的话，也可以跑至少3个小时。跑至少3个小时。对。哦。OK， 那像这种游戏会不会如果重复玩会不会很困难？会不会很无聊？如果玩过1次再玩第2次会不会很无聊？虽然故事是固定的，但是玩家和就地下城主的互动就是不一样。因为呢，其实我们每次的对话的话，那时候都会因为一些字不同，或是一些的收集到的资讯不同，会有所不同。了解，好，对，这就是所谓的传统 RPG 的战斗。OK， 那我课今天就先讲到这里。接下来我想给大家看一个影片。那这个影片的话，我看一下哦。等一下你们大家看完这个影片之后，我想要问你们，就是说问你们几个问题 ，OK 吗？就让你问一下几个问题。那如果你们有什么问题的话，你们可以来，就是我等一下问问题啊。如果你们就是用影片的内容来回答，这样子好。那我现在就直接开影片给你们看。一款算是
RPG 的游戏。稍等哦，这个有点久。这款游戏是有那个，我要讲什么？这款游戏它是有实况字幕组的。那你们想要看有字幕的，还是想要看没字幕的？有弹幕的还是没弹幕的？弹幕版本嘛，好，那我就开给你们看，我只会让你们看 P1 而已啊。什么？一堆 W 吧。对，我让你们看一个有弹幕，你们要看有弹幕还是没弹幕的版本已经决定好了吗？要看有弹幕的举手，没弹幕的举手。好，那就是有弹幕的，那我就放给你们看。好，好，我这声音够不够大声？周伟这边是没有那个声音的吗？应该是有吧。什么？没有就算了。我不知道开不开得起来，刚刚应该要小开才是。好，如果开不了的话，就不要看。对，不然呢？加载视频内容。可以看呢，居然。我有不能看的。等一下，我先把一些东西关掉。我觉得它跑不动的样子，因为在学网就要跑那个哔哩哔哩跑不太动。这个又没有字幕，没有字幕你们又看不懂，是你们要看没有字幕的版本。哦，有了有了。对，它是一款 RPG 大师做的游戏。开得起来吗？好，在3分钟开不起来就把它关掉。因为我在，Nico 有，如果台湾 Nico 有可以开得起来。什么？还是这个开得起来？怎么了？厕所。哦，没事，我以为你受不了，跑太慢。我觉得学校好像跑那个哔哩哔哩网络都特别慢，有可以耶。然后他不知道为什么就。现在没有地方可以跑。大家好好看。应该因为这中国的，就速度就很慢，不知道为什么。可以耶，这个可以跑哎，是没有声音呢。不用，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可以了。
这样。刚刚是。继续把它，没有，刚刚只是那个不带劲，刚刚好像那个正好。
下次我看有没有办法直接把影片下载下来，那它其实类有哪一种？把六兄弟哦。对地板蛮油啊。
到这边了。好，因为这款它算是一款 RPG 的一个战斗游戏，所以我有几个问题，有点算今天上课的一个内容。首先，我想请问一下，这款游戏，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第一个，这款游戏是即时制还是回合制？即时制，对哦，好简单哦。我不知道是这样。OK， 所以说，玩家是控制一支目标嘛，对不对？就是主角一款目标。那我想请问一下，就是这款游戏的战斗系统，有谁可以用口语来描述这款游戏它的核心战斗系统是什么？怎么用的？有谁可以说明吗？这款游戏它的核心玩法是什么？它的战斗系统玩法是什么？简单的加减。说的详细一点。那个沈律，那款游戏的核心玩法是什么？才刚看过而已。就只是生命值的加减而已。对，生命值的加减啊，玩家要用什么样去击倒怪兽？以移动方式用生命值来交换对方的人手。对，没有错。那所以你觉得它的战斗属性有哪些战斗属性？其实主要就是生命值。生命值啊，敌人有什么战斗属性？敌人的话其实生命值，他把生命值和攻击值是放在一起。对，讲到重点了，生命值跟攻击值是融为一体。这款游戏的特色是这样。那你觉得，如果你看这款游戏，假设你是这款游戏的程式设计师，你觉得它除了生命值以外，敌人还有什么素质？敌方还有什么素质？敏捷的，移动嘛，对嘛？还有敌方还有移动嘛，就是移动的 AI 嘛。对。那个，因为它这款算是很简单的，那它的战斗属性的使用公式是什么？它的公式是什么？就是你看它的战斗方式的公式是什么？背后的公式是什么？就现在生命值减掉敌方的生命值。对。新的生命值。啊，如果敌方的生命值大于我方现在的生命值，对，就死掉了。好，就是好，所以它就是一款非常简单的一个，有点算是冒险的 RPG 类型的战斗了。对。那我今天为什么要挑这部影片来给你们看？就是说，它这款游戏是用那个 RPG 制作大师写的。那你可以，其实我之所以选这款的原因，就是我要让你们知道说，今天不管是它一个很单纯的游戏，可是它今天就加了一点点的巧思，它是可以让玩的人觉得，这款游戏是很有游戏性的 ，OK 吗？它其实它的核心玩法就是我拿自己的身体去撞怪兽，然后会有一个无敌的道具，然后无敌的道具就可以杀怪兽，就杀得很爽。所以它其实就是只有用到了一点点的一些构想，然后它的战斗系统又是如此的简单，就像刚刚讲的，我叫你们回答就侮辱你们的智商，因为太简单了嘛，就是只是用我现在的生命值跟攻击力为一体去攻击怪兽，就是攻击力减对方的血量，我方的生命值减对方的攻击力，就是我剩下的血量。对，它就是一个那么简单的游戏，可是它玩起来非常的耐玩。对，如果我推荐你们可以去把这个后续的实况稍微看完，因为其实它后面有蛮多一些要素的，一些比较特殊的要素。那有机会再来向大家介绍。好，那我们今天的那个理论的课程就到此结束。那我们等休息10分钟，等一下我会带那个实作组的同学进来，然后讲一下我们现在实作组的进度，向各位跟大家做一个报告。那接下来我们实作组的课程，就是我们大家报告完之后，接下来就是各自的交流时间，就是你们也可以去找目前你们现在有兴趣的实作组成员，去跟他们聊一下他们到底这一周做了哪些事情。OK， 好，那就先休息10分钟。